在是在宜兰绿博，3月30号到5月12号都是在这个地方，很特别的地方，它就是绿油时光机。因为地球暖化，当南洋平原也变成大海的时候，我们应该要怎么因应这个气候变迁的课题呢？跟着小朋友们一起闯关，达成任务吧！海，海，你有，好棒！好，拿着绿油时光机闯关卡，完成任务就盖章哦。最特别的是它假装是海洋的南洋平原。当宜兰被海水淹没了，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我们让小朋友把宜兰著名的地标挖出来吧。水鬼的是什么地方？我的大地的，对，很棒啊，就是你耶。那个叫做完山遗址，遗址呢，就是很久很久以前我们人类生活的痕迹，就比如芒果。芒果。哦，当地层开始下陷，我们应该要如何改变我们的建筑物呢？小朋友来上上课吧。好吧，我们完成所有闯关任务，用漂亮的琉璃珠当奖赏吧！太棒了。最特别的是用这些废弃玻璃盒，然后再生出这些很漂亮的琉璃珠，这个琉璃珠做杯垫，超好玩的。两场 DIY 的活动，杯垫，这些琉璃珠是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全部都是废弃玻璃回收再生造成的琉璃珠。你们可以为这个地球尽多少分力的？你能做到哪几项？我就是都可以做得到。然后地图上面签上你的名，然后你可以扫描你的签名，它就会在树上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有为地球想加个分。联署的人有这么多，已经有97棵树，1600多个人都答应是可以做到这十件事情，为地球做点事，其实很简单哦。我是 Fresh Mom， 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吗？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麻烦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订阅我们的频道哦，拜拜。小孩跑去哪里了？得到什么颜色的？蓝色。